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我们来维修一个电磁炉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故障现象吧。已经通上电了，串了一个灯泡。然后呢，我们按电源开关，然后按那个煲汤或者是其他，它出现12这种故障代码。下面我们来打开看一下里面到底是什么情况。出现12，这是故障，怎么去排除，怎么去修好它？这个电磁炉里面我已经打开了，这边也是。然后出现这种12故障九阳电磁炉的话，一般都是这个 IGBT 温度过高引起的。我们首先来检查一下，看它里面是有一个元件，可能应该是有一个元件坏了，就在 IGBT 旁边检测这个 IGBT 温度的。这个是 IGBT， 这个是整流桥，然后呢，这是旁边这两个角，它在这个里面的。现在我们把它更换掉。这个温度传感器我已经换上去了，要把这里扭开这两个螺丝，然后呢撬一点点，然后更换就可以了。这个的话是以前的，就是坏的那一个。坏的那个的话，我量它的主极啊，大概只有1 K 左右了。正常的话是50 K 或者是100 K， 有的是100 K 的，有的是50 K 的。这个的话是80多 K， 其实就是跟上面炉面温度传感器一样的。现在我们把它装回去测试一下。一般不是这个问题的话，就是这个风扇。我们看一下这个风扇是不是转速不够了，然后呢，这个热散不出去，然后才引起这个12故障。这个九阳电磁炉，这个的话很干净，这个风扇也转，所以说一般是这个损坏的，或者是旁边有没有那个油污啊、虚焊啊，这些都要检查。现在我们装上去，再测试一下。已经装上去了，我们试一下正常没有。我们给它插上电，已经听到开机的声音了。我们按一下开关试一下。刚才的时候啊，它显示的是12，我们按一下煎炒吧，或者是火锅。现在显示的不是12了，是11。11的话是没有检测到锅。我们把这个锅放上去，那现在就开始加热了，就正常了。这个可以减的，这个是瓦数，这个是温度，最高可以达到2000多瓦。可以减加。现在1600，这个电磁炉功率挺大的，好快的，看到没有？现在已经冒热气了。这个电磁炉就修好了，这个12故障就解决了。好了，本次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网友的观看。喜欢观看我视频的朋友，给我点关注、点赞、转发，谢谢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